我是罗伟。这次制作主要分成三大部分，第一部分给大家介绍这次制作的原材料及工具，第二部分是原材料及工具的制作方法，第三部分呢介绍四个系列的弹药制作，分别是花枝系列、花卉系列、花的梦幻系列和欧式系列。下面进行第一部分，为大家介绍原材料及工具。现在呢，我为大家介绍一下工具类。这个呢是花托架，多层迷你花托架，多层中号花托架，这些呢是浇花，可以刮出不同的纹路。刮花有心形、橄榄形和圆形。巧克力铲、裱花棒、十二头大号花嘴、24头中号花嘴、五星印模、心形印模、巧克力专用模具，这些呢是鲜奶油。这些是晶晶亮果糕，有9种口味。香彩雪，香彩雪呢有5种口味。色素呢有7种颜色。色香油也有7种颜色及口味。这个是巧克力软膏，这个是软巧克力酱，这些是精灵爽，这个是裱花托，有大中小3种型号，这个是花枝。下面开始制作蛋糕。首先制作第一系列的花枝蛋糕，这个是荷花蛋糕。我们先把大号的裱花托放到蛋糕上面，然后挤上绿色的奶油，挤上奶油，再用3号裱花嘴，再拿3号裱花嘴挤荷花。荷花瓣挤出3层啊，这是第二层。一个第二层，然后教大家怎么用花枝。教大家点用花枝。首先在裱花枝，我哋首先将裱花托咧，将佢剪个弄出嚟，然后将花枝插上去。也可以把都可以将个裱花托咧剪细啲，上奶油，挤一朵小的荷花。挤个细朵个荷花。小的荷花咧，挤出2层的花瓣便可以了，然后插到蛋糕上面。然后再做一个莲蓬，系啊，再做个开咗嘅，即系剩翻啲莲子喺度。再把裱花托放上，挤上奶油，挤个奶油。然后用30号花嘴，然后攞30号花嘴做荷叶，系攞直嘴直嘅荷叶出嚟，边转就边转。再做2个小荷叶。上面做一个青蛙，做个青蛙。点上眼睛，在莲蓬上做一个蜻蜓。对，还是啊，小蜻蜓这个蜻蜓。用22号花嘴挤翅膀，点上眼睛，上眼睛。再在荷花上点上水晶膏。上水珠膏，上水珠，那水珠系水晶膏啊！你啊，接上个花边，花边攞24号嘴嚟接。这个蛋糕咧就做一束郁金香，
先接啲蛋糕上呢个奶油上去，然后喺花枝上，然后在花枝上面挤出玉金香。呢个23号花嘴啊。这是23号花嘴。下面做一朵千日红。下面做一朵。千日红的制作不需要花嘴。千日红咧就需要直接用裱花纸挤上去就可以花籽。再挤上绿叶，再挤上叶，用18号花嘴几条丝带，再点上水珠，再点上水珠。现在蛋糕上做一个花的器皿，花的器皿，这个是插花蛋糕，这个插花蛋糕来的，插上花枝，先插上的花枝，再挤上绿叶，再挤叶上去，在花枝上挤出马蹄莲，马蹄莲，再把它插到蛋糕上，再插在蛋糕上面。这些花枝可以用来做蓝根。呢啲花枝咧可以用嚟做作为蓝根。把做好的牛放上去。然后将挤好嘅牛再放上去。再挤上花边。挤上花边。栏杆上挤出小花，栏杆上面这些小花，再挤一些小草，点缀一下，这些小草装饰一下，稍微。快餐式蛋糕咧，顧名思義就係一個筷子啊！我哋提早咧就將提早將嗰啲水果全部做好曬，啊切好曬一盤一盤，然後將朱古力咧都係提早做好，啊仲有就花朵提前切好，咁做起上嚟嘅時候，只要你將蛋糕批一品好，只要把蛋糕坯可以磨好，把现成的制品放上去，上去啊、几分钟就可以做一个蛋糕啦。就完成了一个蛋糕。咁我哋先将佢咧，我们首先要做之前谂好个形状。你要做呢个蛋糕系，想做个 L 型、圆形或者弯月形、S 形，做好个形，谂好个形状先。就浸咗啲花瓣随便摆上去，啊，要摆个形状出嚟，即系有个构图喺度。嗱，我依家咧就摆个摆个弯月形嘅形状出嚟啊。把这些花插上去以后，我们再挤，再挤出丝丝的花心，一丝丝嗰啲花蕊出嚟啊！啊，再配上叶，配上叶子，啊、可以放，也可以把小动物加上去，再挤个花边，再挤上花边，
啊，点，然后点上小水珠。水啊，这个、这个蛋糕就完成了。摆一束花出嚟咧，就个效果就靓，就漂亮了。摆完之后，我哋可以放啲朱古力，再放上巧克力。结叶嘅时候一定要有大有细。结叶子的时候一定要有大有小。再挤上花边，要先把五角星蛋糕的边香滚出来，第一个系列咧，第一系列的快餐式花卉蛋糕，主要就系以花朵的搭配花朵或者配一些小动物，啊、或者系配啲小动物上去搭配。而第二个系列花的梦幻系列蛋糕咧，就主要以花朵同埋朱古力线条装饰搭配为主。而第三個係歐式蛋糕咧，主要就係以水果同朱古力搭配為主嘅。叶子的时候，一定要把叶子竖起来，尽量将个叶拉长，尽量把叶子拉长。而且叶咧，尽量冇折不能太多。装饰啲朱古力上去，然后把巧克力装饰上去。
生一世不悔情意长。前路哪怕是掀起万丈浪，挺起胸怀。